嗨，大家好，我是躺平树，今天是2020年7月25号。這一期啊，咱們繼續聊恒大清盤，聊中國的房地產。咱們先看兩個拍賣，從這兩個拍賣也能看出中國樓市目前是什麼一個態勢啊。首先一個拍賣就是發生在北京燕郊，北京的周邊啊。根據九派新聞還有什麼新京報很多媒體報道，還有這個紅星新聞說55平米公寓2.6万起拍，目前已有3人報名。九派新聞報道說物業欠費近1.2万元，還有20年產權到期。7月24號，河北燕郊億華廣場一套建築面積55.22平米的公寓上線拍賣，戶型為一廳一戶一衛，起拍價低至2.6萬元，已有3人報名。物業向九派新聞透露，該房屋物業費僅繳至2020年6年，就是到現在6年累計欠11850元物業費。這筆錢由競價人承擔，就是誰拍的這個房子誰掏這12000塊錢的這個物業費這個房源地塊是2006年拿地，產權到期時間為2046年，40年產權公寓房，剩餘產權年限20年。處置公告寫明該房產無司法糾紛，也就是說它不是什麼被人查封凍結不是，就是業主不要了賣，交付不存在任何障礙。2025年同項目55.22平米房源定向詢價21.5万元，什麼意思呢？就是去年同樣的戶型這樣的房子網上詢價還是22萬，那你就再打個5折，那也得11萬呢，是吧？你就砍吧，划了吧，因為它55平米55平米大3000一平米那也得16、17萬呢。現在這個起拍價只有2.6萬，而且也只有3個人報名拍，說明什麼？雖然有物業費1.2萬，對吧？那你說誰2.6萬買下了？當然這不一定因為有3個人競拍到最後拍多少錢不知道。但如果是2.6萬的話，你再加上個1.2万。那一共就不到4萬塊，不到4萬，那合着是800一平還不到1000一平，對不對？那你可是在河北在燕郊对吧？挨着北京說明燕郊的房子已經跌成什麼樣了這個就是慘不忍睹了。雖然它是公寓雖然它只有40年的產權，但是一樣的，你到了2046年，這房子也不會扒掉，如果扒掉也得給你賠錢到時候无非就是你跟那個實際上跟70年產權沒什麼區別70年無非多30年，你這多30年，你這個2046年，反正到時候看是補交多少，這個是怎麼處理的吧？是交一筆什麼土地出讓金或者什麼費那看你交多少。如果交多了，那70年產權的也受不了也會哇哇叫，對不對？所以這個只能說明一個我通過這個新聞，我就看出這個河北燕郊的房子已經跌成什麼樣了。以往2萬一套的房子，那不都是叫什麼鶴崗嗎？鶴崗，而且還是那個鶴崗的這個郊區2萬3萬一套，現在已經到了河北，到了北京周邊了2萬3萬一套。所以如果說北京的樓市要放開的話，那你說燕郊的房子還不得稀里哗啦往下跌可以理解為沒人要第二個拍賣是上海的一個豪宅，所以這是兩個極端這個極端才有對比意義這是吉木新聞報道說上海以市價3.2億獨棟別墅將拍賣，這玩意兒好獨棟別墅單價30萬每平，起拍價2.24億元。拍賣網站信息顯示上海市浦東新區花木路1883號1883弄99號獨棟別墅將於8月24日起拍，其市場價為3.2億元，起拍價2.24億元，直接少1個億市場價是3.2億。拍賣網站附上標的物介紹資料顯示，該處房產為獨棟花園住宅，由徐州市泉山區人民法院查封處理並執行拍賣。住宅建築面積為1069平米，其中地下建築面積達到354平方米，按建築面積估算其單價將近30萬元每平米。7月24日，吉木新聞記者從泉山區有關渠道了解到，該處房產所有人為徐州中川房地產開發有限公司，
天眼查顯示該企業近幾年間成為多起案件的被執行人。今年7月至今涉及5起被執行案件，最近一次是在7月17日。目前被執行總金額超過2.8億，金額最高一起是1.29億元，歷史被執行總金額超過7.2億元。記者注意到，該棟獨棟別墅所屬的碧翠園住宅區是上海內環內大型純獨棟別墅社區，緊鄰世紀公園。拍賣網站上，近幾年玉翠園多棟別墅被拍賣，其中237號住宅以1.05億元成交，389號住宅以1.19億元成交，397号住宅以1.3亿元被拍賣。相比之下，即将拍賣的这處99號獨棟別墅單價屬於較高水平，因為人家是獨棟啊，是吧？看看吧，你看上海的豪宅啊，新房子一出就沒了，都是日光秒光，30萬一平的。你看這個二手別墅也是30萬一平，看它賣的怎麼樣？從這個視頻看啊，那還是相當不錯的，2.6萬一套，55平，這個是30萬一平，對吧？一套3個億，反正都是拍賣，都是遇到問題，一個天上一個地下，同時拍賣。首先說明啊，不管是有錢人還是沒錢人，在這個時代啊，都有可能會遇到問題，對吧？3.2億這個豪宅，那肯定是個有錢人吶。那2.6萬那個55平的，那肯定是，對吧？底層牛馬的都一樣會受到各種困難啊。我們再看啊，樓市小作文，現在樓市已經不行了啊，除了上海啊，上海环比已經跌了不少了啊，它同比比去年二手房還是要稍微好一點啊。那其他地方已經沒人說了啊，什麼小阳春不仅沒人說，現在又開始喊救市了啊。所以說這個也奇怪，前面剛喊完小阳春說啊，這個樓市火熱，企穩回升，轉臉就喊救市，這個切換的也太快了吧。現在網上到處都在傳言各種救市了啊，又開始那些唱多的人呢，就開始在那兒是吧？這在分析，可能啊7月8月就要出救市政策。你不是好好的，現在不是已經那個什麼觸底回穩了嗎？反彈了嗎？怎麼又要救市呢？這到底是咋回事啊？那這樓市就不能撒手，这要一撒手，它馬上就摔一跤是嗎？你看啊，这晚上啊，最近的樓市像泄了氣的氣球，感覺快扛不住了。但就在市場一潭死水的時候，一個房貸貼息的小作文卻突然刷屏了。這個小作文啊是這麼說的：說9月30號之前啊，將落地全國性房貸貼息政策，而一旦按頂格來，房貸最高可直降100個基點。僅針對新房首套房用戶，說房貸貼息在路上，首套利率最低可能破2%。網傳啊，這2個月樓市即將出盛傳1年多的貼息政策啊，財政部貼息20到50個基點，地方貼20到50個基點，加起來一共40到100個基點，最高首套利率可減100個基點，加上可能的降息啊10到20個點，首套房貸利率最低可能破2%啊！據說僅針對新房首次增量用戶，存量用戶大概無。2套房目前在研究中，大概率也會貼息啊，基點待定，並且不是單指一線或深圳，這是全國性政策。你看啊，這小作文開始了。你說樓市現在見底回升已經穩住了，那為什麼還貼息呢？貼息知道什麼意思嗎？就是財政拿錢出來啊。不是說銀行降息，是財政拿錢出來補貼買房的人。你現在利息不是3.05嗎？首套房啊，財政部給你貼最多50個基點，然後地方政府再配套給你貼50個基點，這樣你就少1個點，你就變成2%。然後再加上利息啊，銀行利息往下調一點，那你就是已經到了2%以下了，低於2%了，你的按揭貸款利率啊，就這意思。相當於利息啊，直接打7折。這個救市還靠小作文啊！我在想啊，這地方政府的，對吧？他缺錢缺得嗷嗷叫是吧？馬上工資都發不下來了，他有錢給你貼息啊！貼息的目的是什麼？貼息的目的是讓更多人去買開發商的房。你買了開發商的房呢，開發商有錢去買政府手上的地，買了政府手上的地，政府就有錢了，是這個意思吧？問題是你這玩意不一定能傳導得下去啊。就是即便有人啊跑去買房買新房，因為你貼息，那開發商他也不一定去買地啊，
对吧？他手上的新房太多了，不得不说啊，就是走到这一步，已经山穷水盡，確實無路可走了。實際上啊，已經有地方出這個政策了，哪兒呢？好像是大連，叫大連市住房公積金管理中心發布公告，對2020年7月24號至2027年12月31日期間審批通過的2套房住房公積金個人住房貸款，2套房貸款啊，就是公積金貸款，借款人給予階段性貸款利息補貼，期限為3年，補貼金額為15%的利息。你看，實際上已經出了這類似的嘛，對吧？他這個只是對2套房的公積金，他也不是給你一直貼下去，他只給你貼3年。3年貼多少呢？是你利息的15%，相当于你的利息打了個85折，但是這只管3年啊，3年以後就正常了。這是大連統計顯示啊，年內已有近90多個城市持續出台了購房補貼的階段性政策，絕大部分均針對首套房人群。實際上各地都已經出了各形各色的這種利息補貼政策，但是啊，實際上這個起的作用非常的小啊，可以忽略不計。為什麼呢？這個大家都知道啊，這個所謂的小陽春最火的就是一線城市，一線城市主要是200萬、300萬的房子，70%以上二手房。而這個特徵是什麼？特徵就大家不加槓桿、不貸款，盡量是全款買。全款什麼意思啊？就你2%利息人家也不要，人家就是要全款買，不想貸款，不想付利息。所以這個時候你降息管什麼用呢？不，這不叫降息，這還叫貼息啊！你給人家貼一點，你到時候貼了3年5年，你不高興了，你不貼了，那怎麼辦呢？或者貼着這沒錢了，你不貼，對不對？銀行這邊是照收啊，1分錢少不了。大家為什麼不買房，不按揭貸款？是因為不想背30年的債。不想背30年的債，不光是因為你利息，對吧？說利息高低的問題，人家就不想負債30年，因為牛馬對吧？收入是不穩定的，極其不穩定，對吧？就是那些盤判，那些自以為自己姓趙的，對吧？那些還有是趙處，就他也知道自己工作不穩定，收入也不穩定，他們也不願意去買房，對吧？但凡這些盤判啊，如果真的按照自己說的那樣，堅定看好，對吧？未來一片大好。堅定做多，那他這些盤判一個人買一套，那房子都起來了，飛起，一點都不用懷疑啊。就這些盤判，如果他們人手來一套，就他身邊啊，也不用說去北京上海去做貢獻啊，就身邊，对吧？按照自己能力去買一套房，這個房子就起來了。那為什麼沒有呢？說明盤判也是就是對吧？天天喊口號啊，出工不出力。那這盤判我們見得多了，是不是？那網上都是這種盤判，說起來義正言辭。那你讓他自己買一套，他不買，死活不買，推大舌頭他也不買。讓他貸款，對吧？有的地方甚至都不要首付啊，你買房不需要首付，然後你就付貸款，付按揭貸款就完了，他都不買，為啥？但是你一說這個樓市不行啊，樓市要掉，他不讓你說，你不能說，对吧？你說那這就是唱空，不看好。因為這些盤判都知道他不願意貸款，因為他知道收入不穩定，然後那個貸款呢每個月到點就得付。但是你誰能保證你明年有這工作穩定呢？誰能保證你5年以後你還有工作，而且收入不能掉呢？沒人給你保證，所以盤判他也不買，他就忽悠別人買。所以如果是這樣的話，那你說你給這個財政，你給利息貼息有什麼用呢？你解決不了問題啊，你只能讓什麼？讓有些人他確實需要買房，剛需，然後他也付不起全款，他沒辦法，按揭貸款買，這些人他占點實惠，僅此而已。那這樣的人有多少呢？這樣人少啊。所以各地實際上都有各種形式的這個財政貼息政策，但是沒有什麼動靜啊。說一千道一萬啊，都是解決不了根本問題，對吧？解決不了就業，解決不了收入問題。如果你但凡你讓人家收入能穩住，但凡你讓人家就業能有個奔頭的吧，有個穩定的這個工作，那他就敢買了。對這個小作文這個興高采烈啊，摩拳擦掌的說這是大招的，都是些炒房的啊，不用看，這些人一個個都是炒房的，夢想着買套房，什麼時候一賣就賺個幾百萬，財富自由。就這個年代了，還在做這種夢，你說有什麼辦法？醒不了啊，醒不了。我今天看了一下啊，這個任澤平老師啊又發了一個樓市的看法，這我就不再描述了啊，
猶如任志平老師可能是在這個紅利市場上也是這個遭遇打擊啊，壞了事，現在沒辦法開始轉戰這個樓市了。邏輯還是一個邏輯啊，就在那兒制造，哎，這個有的地方要暴漲，有的地方要暴跌，對吧？你要買房的話，你買的不好，你買了暴跌的，暴跌你就对吧？你就慘了，對吧？你要想買暴漲的，好，跟着我，我教你，就這一套啊，對吧？又得開始收這個會員費了啊。股市不行了，那就再開始搞樓市，不能閒着，韭菜還要割是吧？韭菜勤着割啊。我們再看看官方媒體啊報道，這是中國房地產報啊報道啊，從不愁租到認輸，廣州房東正在經歷一場以價換量。房地產報報道的不是誰唱空啊，經常有一些那個就是那些盤吧啊，或者是誤以為自己姓趙的，實際上是趙處啊。对吧？是趙家仆人，趙家的這個長工丫鬟，對吧？誤以為姓趙，就這些人動不動出來，哎呀，你看你屁股坐歪了，他總想看什麼看，我也不知道他想看什麼。他有一個对吧？新聞联播的還不夠你看的嗎？你天天晚上看那個不就完了嗎？是不是那玩意兒那時間太短了？那你可以寫信要求，对不对？觀眾來信對吧？強烈建議這個每天搞1個小時。然後重播1個小時就2小時，是吧？你想看好消息去那兒看去啊？那不天天都有嗎？每天都是什麼填補了空白，什麼引領是吧？要清场是遙遙領先，然後形勢一片大好，然後外國就是水深火熱，不就是這一套嗎？你可以去看吶，沒人攔着你，對不對？那玩意兒說的是字正腔圓，而且這個普通話也好，沒任何毛病，對吧？也日期什麼都不會錯，是不是？當然也只有日期不錯了啊。對吧？你跑到我們這個自媒體來看啥呢？对吧？你这对你身心不健康啊！你換個地方看不挺好的嗎？這沒人強迫你來看，對不對？我看有個小趙處啊，他說這個印花稅增加，哎，現在不是咱們其他的所有的稅種啊都在下降啊，就是今年上半年財政部公布的，除了進口出口相關的，因為它太好了，所以這跟進口出口相關的稅是在增加的，這正常，因為你出口進口多了嘛，然後剩下的國內相關的呢，一個是，對吧？股票印花稅翻了1倍，股票印花稅翻了1倍，那這個實際上這個是不好，因為這是固定從那池子裡往出抽血啊，是吧？現在多抽了1倍，那這個肯定得，那你看這個印花稅抽1倍，多抽1倍，大股東減持多抽1倍，是吧？那些操縱股價的再多抽一點，镰刀再多抽一點。還有這個社保基金還多賺一點等等，你最後你這些金融消費者那就是賠錢唄，賠的更多唄。哎，但是社畜他解釋什麼啊？你這看不看？你就什麼？你就是不看好，就是哎，你看印花稅多了，恰恰說明股市漲了，這種確實啊，這也就是多少年培養出來的啊標準的一個盤判。但凡他有點分辨能力，他就不能是盤判。還有啊。對吧？其他的稅種都沒有增加的情況下，個人所得稅2位數增加，2位數的增長，那你說說吧？連官媒都說啊，原因是因為徵稅系統完善，所以個人所得稅增加了。哎，他也說，哎，個人所得稅增加了，還是說明對吧？有錢人多了嗎？你賺錢賺多了，所以稅多交嘛。那你這樣的人，你沒法跟他溝通了啊。這樣的人，總之一切都是剛剛好，對吧？多之一分則多，少之一分則少。那你為啥不去看那個 CCTV 呢？對不对？你跑這兒來看幹啥呢？自取其辱嘛，浪費時間嘛，瞎耽誤時間幹啥呢？這個是中國房地產報報道的啊，官媒啊，不要在這兒在那個唧唧歪歪了，咱念的是官媒啊。官媒說啊，少收幾百元，只要能穩定出租，也比長期空置划算。廣州的房東正在經歷一輪心態調整。以前總覺得好房子不愁租，現在卻要主動降價才能成交。一位天河區房東感嘆道：“廣州市房地產中介協會數據顯示，2020年上半年，廣州住房租賃監測點成交總量同比增長 2.9%。在人口持續流入、常住人口規模穩步擴大的背景下，租賃需求保持一定的韌性，但成交回升並未帶動租金上漲。”受整體經濟環境等因素影響，廣州住宅租金延續自2023年下半年以來下行趨勢。2020年2季度，
廣州住宅租賃監測點平均租金50.3元每平米每月，環比跌幅有一季度的 1.5%， 收窄至 0.6%。對於房東而言，過去等待高價租客策略正在改變，但對於租客而言，租金調整則帶來了更多選擇空間。房東讓價接受現實。今年2月，房東陳先生將天河北一套70平米的2房掛牌出租，參考此前租客的租金水平報價3800元一個月。按照過去經驗，這套房靠近商務區，裝修條件也不錯，並不難出租。陳先生說但這一次市場反饋卻沒有達到預期，掛牌近4個月期間，不斷有租客諮詢看房，卻始終沒有簽約。直到6月，陳先生將租金下調300元，以3500元重新掛牌後，房子才最終租出去。不過這次租客只簽了半年租約，租客不想一下簽太久，一方面覺得市場價格還在變化，另一方面也擔心工作不穩定，如果換工作或者收入變化，租金壓力會增加。陳先生說以前覺得少租幾個月沒關係，可等一個價格合適的租客，但現在不一樣，空置一個月就是幾千元損失。以前1年以下的租期基本不會考慮，現在也只能接受。陳先生的變化正成為不少房東共同選擇。一位長期負責天河片區的房產中介經紀人表示過去不少房東對價格較為堅持，即使房源空置數月，也希望得到符合心理預期的租客。但現在大家更關注現金流，房子空着不僅沒有收入，還要承擔物業費、維護成本，少收幾百元，只要能穩定出租，也比長期空置划算。該房產中介經紀人表示這種心態變化也體現在市場表現中。數據顯示，上半年廣州超過60%監測樓盤租金同比下降，其中 45.5% 的樓盤租金降幅在 10% 以上， 17.2% 的樓盤租金跌幅超過 10%， 主要集中在此前租金溢價較高或近年來新增租賃供應較多的區域。中心城區調整壓力更為明顯，天河區、越秀區租金同比降幅均超過 5%， 其中東山口、東風東2個板塊租金同比降幅超過 10%， 租金下降 10%， 你說咱們对吧？經濟學家不是說了嗎？租售比嗎？房價要穩住，租售比先得穩住，不要說漲了，你得穩住吧。租售比沒穩住，你房價怎麼穩呢？所以你看廣州的這個租售比還10%的下降也就是所以說恰恰說明這個房子還沒穩，還有下行空間呢。廣州也是一線城市是人口還在流入說天河北、體育中心等板塊則出現明顯的以價換量，租金同比下降約 8%， 但租賃成交量同比上漲超過 10%。 說越秀區房東李女士也經歷了一輪價格調整，她此前出租一套樓房3房，租金長期維持在4500元一個月，近期原租客提出希望降低500元租金，第一反應是不太願意，覺得房子條件並不差。李女士說但附近房產中介經紀人告訴她，目前越秀部分老舊樓租賃競爭加劇，同類房源已出現明顯價格調整，如果堅持原價，不僅可能失去現有租客，重新尋找租客還要承擔空置期。最終李女士選擇與租客協商，將租金調整至4200元，降了300數據顯示上半年廣州租賃市場整體流通效率任一般，超過一半的房源成交周期在50天以上，也就是你的房子掛出去租平均是50天才能租出去，那你這50天就空着的，你不就小2個月2个月租金不就沒了嗎？那你再跟人对吧？你還不如便宜點，對租金形成一定壓力。對房東而言，通過價格調整縮短空置周期，正在成為更加現實的選擇。比如說你上一個租客4500租的，人家退了，你再掛出去租，你直接老老實實的吧，掛個4200，這樣很快就有人來看，然後頂多再砍一下4100，對吧？人家你這房子租出去了，租出去你沒有空置期，對吧？然後你就在那耗你耗2個月，最後是4300租出去的，那你也沒佔着便宜對吧？你少租了2個月，所以不如老老實實降價，
那麼這是中國房地產報報道的啊，那就說明廣州作為一線城市啊，這租金還在下降啊，根本沒有穩住啊。那我想實際上北京、上海也差不多，因為我在北京就有房出租，什么行情我大概清楚，反正现在是在降，所以你要看到什麼中介機構啊說這個租金在漲，那個恐怕太真實啊。最後我們再看一看啊，這個財政部公布的賣地收入啊，上半年土地出讓金9778億，同比下降31.5%，為本輪房地產下行以來最大降幅之一，就是有點加速啊。按理來說，你都跌到這份上，年年跌，從21年開始，每年都跌，你越跌應該越慢，是吧？到底了嗎？但是這土地出讓金可很奇怪啊，今年上半年是加速，為本輪地產下行以來最大的降幅之一。房產稅2782億元，同比增長6.3%，城鎮土地使用稅1408億元，它那個房產稅主要指的是工業啊，什麼園區啊，它不是住宅的。住宅的房產稅只有上海、重慶在收，他們也是象徵性的啊。這個房產稅不是我們通俗的啊意義上說的那種啊，我們的住宅要交稅啊，不是那個意思。城鎮土地使用稅1408億元，同比增長2.6%。我記得以前21年是吧？這個賣地收入最多的時候應該是10萬億還是8萬億啊？反正這個量級的啊。現在上半年只有不到1萬億，那全年下來頂多2萬億。以前是10萬億，現在跌到2萬億，什麼概念？就是8萬億跌到2萬億也受不了啊！你少了6萬億啊，這都是收入少了6萬億啊！地方政府本來是指着這6萬億是吧？發工資、發獎金、人吃馬喝的，現在沒了，少了啊！這就相當於你，對吧？你一個月本來工資1萬，你現在就砍到2000了，你說你這日子還能過嗎？而這個房企啊，你看啊，科爾瑞發布2020年上半年房企土地市場統計數據，全國百強房企拿地總金額3360億元，什麼意思呢？百強房企拿地就是買地，今年上半年只有3360億，同比下降33.7%。你看這個下降33.7%和財政部公布的啊土地出讓收入下降31%，這個正好對上了。金額3360億和那個9000多億對不上，那說明還6000多億都是各個地方的國企、各個地方的這個城投拿的地。因為這個科爾瑞他統計的是全國百強啊，就是這個房企規模還不小，是百強。那恰恰地方拿地的那些國企，那人家只是在他那個城市拿個地，拿一塊地而已，他在全国根本排不上號，排不進什麼100名啊。所以說這個我們只能看比例啊，全國百強房企拿地下降也是33%，跟那个財政部公布的是一致的。那大家就要動腦子想了啊，叫春江水暖鴨先知，開發商都不拿地，你能說這個樓市穩了嗎？如果樓市真穩了，開發商第一個反應過來，馬上就要拿地，因為他對吧？不拿地拿什麼蓋房子呢？不蓋房子你開發商吃什麼呢？開發商就是靠賣房子，對不對？蓋房子賣房子，不拿地了，恰恰說明開發商對樓市啊看法，但是對吧？也還是有顧慮啊。所以當開發商都不拿地的時候，你牛馬韭菜急着去買房幹什麼呢？顯得你比開發商還聰明是嗎？好，這期節目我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點讚、評論，謝謝大家。